像我们近一点的，我们附近、我们本地都有的啊，很多徒弟。要不要保温袋，美女？好，2个装一起吗？好的。收不收徒弟？收的啊。如果说你们也想做点小买卖的，想出个摊儿，或者是想开个小店的朋友，想找到我的哥哥姐，可以点一下我的头像。想学习的哥哥姐可以点一下我的头像，头像点一点哈，然后把你们自己的这个留给我，下播以后我去加你们啊。多刷绝名。好，给你们发个资料看一下，多刷点酱啊。不要散子。然后有想过来的哥姐，到时候我也能给大家定什么位啊。机器的话啊，会推荐厂家给他们任何好，到时候如果说你们需要买机器，我会给你们厂家，任何东西都不需要从我这儿买哈。火鸡面。秘制里脊。里脊肉。火鸡面。微辣，不要葱花香菜。微辣，不要葱花香菜。好，这个饼好漂亮。买饼吗？怎么学？我们家有2种学习方法。第一种可以来我们店里哈，把我的店当成自己的店啊，什么时候学会了什么时候回去，而且到店里都是包吃包住哈，包教包会的啊。6块钱起步，6块钱就加个蛋。多少都能做，6、7块都能吃饱。那你6块钱的加什么东西啊？加个蛋的，素菜都。美女是2个绿色的。藕和里脊肉啊，藕本来是自带有2、3根的，还要不要再加一份？加一样吗？加一点吧。好。来，5秒钟哈，这个饼就熟了，直接就可以吃了。这几个素菜都是基础的啊，然后加一份那个里脊肉的话就是7块，它里面有素菜。来一个吧。行，先给那个给那个对，稍微等。素菜是每个自带就有的。自带就有。美女是加一份莲藕，加份秘制里脊，要不要辣椒、葱花、香菜？微辣，中辣。中辣啊，好。什么东西啊？葱。那是里脊肉。啊？葱花香菜吃吗，美女？哦，那个是里脊肉啊。好。2个一模一样吗，美女？好嘞。快递不了，咱们都是现卷现吃的啊！欢迎哥哥姐姐到时候来宁波，来旅游，看看海哈，顺带尝一下我亲手卷的卷饼啊！给我加一个里脊肉。好，稍微等一下，咱们先选饼皮。来，美女的第一个。好。想找到我的哥姐可以点一下我的头像啊，不用进群，头像点一点，然后把你们这个留给我，下播以后我去加你们啊，给你们发个资料看一下啊。嗨，等下播以后有问题我也能给大家单独解答啊。来，5秒钟哈，这个饼就熟了，直接就可以吃了啊。啊，每一张饼都是又大又圆啊。我在浙江宁波做卷饼，老家是山东泰安的。来，美女的第2个是藕条加里脊，加一份藕，加一份秘制里脊。也是中辣。好，如果说第一次刷到我的，可以点个小关小注，加一份藕，加份里脊，加一份秘制里脊。中辣要葱花香菜。点关注不迷路，小宁带你们上高速啊！中辣，要葱花香菜。来，出餐。我们要什么颜色？来，秘制里脊脆藕卷哈，像这个就是9米一个哈。这什么颜色？有白色、绿色、红色。白色。菜品好丰盛，看着就好。好，菜品很丰盛，看着都好吃，是不是？色香味俱全，色在第一位。来，给美女算了吗？算了，是吧？好。要什么颜色？白色。好的。啊，5秒钟就是一张又大又圆、又薄又筋道的饼，小朋友吃哈。小慧，你可以点一下我的头像啊，头像点一点，然后把你的这个留给我，下播以后我去加你们啊，给你们详细的发个资料看一下啊。我的店是在浙江宁波，我老家是山东泰安的，欢迎咱们哥哥姐到时候来宁波，来旅游看看海啊。顺带尝一下我亲手卷的卷饼，小美女的要不要辣椒？川香鸡柳，只要香菜。好，要不要海鲜酱、番茄酱？番茄酱、海鲜酱放一个。好的，要个川香鸡柳。只要香菜，海鲜酱放一个。只要香菜。这个是6块的。只要香菜，海鲜酱、番茄酱。海鲜酱和番茄酱都吃啊。有白色、绿色、红色。来，这咱好，下次再尝别的口味啊。对，绿色的是